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屋，欢迎来到东托邦。有这样一个国家，它的人口不足1000，面积只有0.44平方公里，也就是一个天安门广场的大小，或者两个鸟巢体育馆的大小。可它却控制着全球13.6亿人口。这个国家既没有工业，也没有农业，可人均 GDP 却能够达到惊人的21000美金，富裕程度全球排名第18，这还仅仅只是账面上的数字。最夸张的是，这个国家的军队虽然不足240人，但他却能够不费吹灰之力瓦解他国政权，影响世界局势。传说苏联解体背后最大的推手就是他。这个国家的名字就是梵蒂冈。我们之前曾经做过一期关于犹太人控制世界的视频，不少观众留言说，真正操控世界的并不是犹太人，而是梵蒂冈。这个小小的城中之国究竟有着怎样的魔力呢？今天我们来聊聊梵蒂冈的故事。梵蒂冈的全称是梵蒂冈城国，它位于意大利罗马西北角的高地上，是世界上国土面积最小的国家，也是全球仅存的两个政教合一的国家之一，另一个是伊朗。我曾经在中文互联网上看到过这样一个段子，说中国国籍是全世界最难加入的国籍。我估计写这段子的人是忘了梵蒂冈也是一个国家。世界上大部分国家的公民身份认定基本上依据的都是血统主义或者是出生地主义。从这个角度上来讲，中国国籍法的条文也算是中规中矩的，但是梵蒂冈就有所不同了。它既不看你是否出生于境内，也不看你是否有这个国家的主流血统，而是看你是否在罗马教廷担任一个一定级别以上的职位，比如说高阶神职人员或者负责教皇安全的瑞士禁卫队的成员。统计资料显示，梵蒂冈目前的常住人口共有800多人，其中只有450多人是拥有梵蒂冈公民身份的，而且这个身份也不是永久制的，一旦退休或者是失业，梵蒂冈护照和公民身份就会被收回，持有者将恢复原国籍。有人可能会问了，如果我只持有一个梵蒂冈国籍，国籍被收回了，我不成了无国籍人质了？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梵蒂冈和意大利签订了条约，如果任何一个梵蒂冈公民失去了自己的梵蒂冈公民身份，且不具有他国国籍，那么他将自动获得意大利公民的身份。所以与其说梵蒂冈护照是一个身份证明，不如说它就是一个工作证件。刚才我们说了，梵蒂冈是政教合一的国家，在许多西方人眼中，梵蒂冈就是整个罗马天主教会的中央领导机构圣座的代名词。梵蒂冈城国作为一个世俗的政治体，是圣座唯一的领土，而圣座又是全球近14亿天主教徒的信仰中心。打个可能不太恰当的比方，梵蒂冈城国就像是圣座的肉身，相当于外壳，而圣座呢是梵蒂冈城国的法身，相当于内核。在之前的视频中，我们曾经多次提到过，说基督教其实是分为三大教派的，天主教、东正教和新教。公元11世纪，作为罗马国教的基督教经历了一次严重的分裂，分成了以罗马教皇为首的天主教和以君士坦丁堡主教为首的希腊正教，又叫做东正教。公元16世纪的宗教改革运动中，新教又从天主教中被剥离了出来。天主教是三大教派中历史最悠久的，也是等级制度最为分明的。教皇又叫做教宗，是全球所有天主教徒的精神领袖，也是梵蒂冈城国的国家元首。教皇的完整称谓应该是这么一长串。从这么些个头衔中，我们就可以看出教皇身份的尊贵、职责的重要。根据天主教教规，教皇是终身制的，不受罢免，能干到升天的那一天，但是可以自行辞职。不过教皇主动请辞在天主教历史上是相当罕见的，上千年以来主动辞职的教皇5个手指头都能数得过来。所以2013年第265任教皇本笃16世辞职时才会举世震惊。老教皇去世或者请辞后，新教皇将从世界各地的100多名红衣主教中选出，届时所有红衣主教将齐聚梵蒂冈西斯廷教堂，进行一场封闭式车轮战式的选举。所有80岁以下的红衣主教都可能成为新教皇。在新教皇被选出来之前，所有参与选举的人都不能离开西斯廷大教堂。选举期间，红衣主教们不能和外界有任何联系。选举时长短则几个小时，长则数周甚至数月。红衣主教们可能会进行多轮投票，获得1/3以上票数的人则当选教皇，
如果投票34轮之后依然没有人获得2/3的票数，则可以采取票数过半者当选或者票数最多的两个人对决的方法来加速选举。在此期间，成百上千的记者们就蹲守在西斯廷教堂外，盯着房顶上的烟囱看。如果烟囱里冒出来的是黑烟，就意味着当天选举没有结果；如果冒出来的是白烟，就意味着选举大功告成了。当选者将白袍加身，出现在圣彼得大教堂的阳台上。一位红衣主教则向守候在广场上的人群们宣布说 Habemus Papam， Habemus Papam， 意思是我们有教皇了。教皇之下的最高神职人员是红衣主教，也叫做枢机主教。枢机一词源于教皇对其亲信或者是随从的称呼，枢机主教都是由教皇任命的，任命时教皇会赐予他们红袍和红帽，故此得名红衣主教。红衣主教下面还有总主教，他们普通身着紫衣，因此又被称为紫衣主教。紫衣主教再往下的神职人员基本上就都身着黑衣了。教皇作为一个政治实体的最高领导人，他的国民虽然只有数百人，但是别忘了信仰的力量是无穷的。提起梵蒂冈，曾有网友调侃说800人能掀起多大的浪。下面就跟大家聊聊这浪花究竟能有多大。2014年福布斯公布的世界最具影响力的人物排行榜中，现任教皇方济各排名第四，排在他前面的三个人分别是俄罗斯、美国和中国的最高领导人。到了2018年，这个排名稍微有些变动，但方济各仍然位列第六。如果你是军迷，你肯定听说过这样一件趣闻。1943年11月底，二战正打得如火如荼的时候，同盟国三巨头，美国总统罗斯福、英国首相丘吉尔、苏联共产党总书记斯大林齐聚伊朗德黑兰，商量着该怎么给纳粹德国再来一记重击。会议上，英国首相丘吉尔提到了时任梵蒂冈教皇庇护十二世的反共立场和亲德态度。庇护十二世曾担任梵蒂冈驻纳粹德国大使，他对德国的一切都有特殊的情感，也是轴心国的忠实支持者。整个二战期间，庇护十二世对各国纳粹法西斯的暴行始终保持沉默。丘吉尔提醒大家要小心天主教遍布全球的宗教 buff 和信徒的影响力。一旁的斯大林挥舞了一下手上的烟斗，冷笑着说道，教皇他能有几个装甲师？斯大林要是能提前得知30几年后发生的事情，当时他肯定笑不出来。正是他眼中手无寸铁的教皇，仅用几场弥撒就加速了苏联的解体。1989年，波兰共产主义政党统一工人党在大选中被团结工会击败，波兰红色政权瓦解，随后在东欧引发骨牌效应，东欧共产党政权相继垮台，对苏东共产主义阵营造成了沉重的打击。短短两年之后，苏联也迅速走向了解体。波兰巨变的深层原因复杂多样，但是提起这场巨变背后的推手，绕不开的一个人物便是时任梵蒂冈教皇若望保禄二世了。若望保禄二世是波兰人，于1978年被选为第264任教皇。他也是自1522年哈德良六世离世之后400多年来第一位非意大利人出身的教皇。天主教是波兰的国教，80%以上的波兰人都信奉天主教。保禄二世当选教皇的消息传入波兰之后，人们奔走相告，激动不已。但当时波兰执政党波兰统一工人党的第一书记爱德华盖莱特却高兴不起来，因为保禄二世是自庇护十二世以来最反共的教皇，波兰的老大哥苏联也忧心忡忡。当保禄二世提出想要访问母国时，时任苏联领导人勃列日涅夫第一个跳出来反对，他严肃地提醒盖莱克说，一定要把这家伙挡在波兰的国门外。然而盖莱克自知自己的威望是远不如教皇的，也不敢来硬的，于是便采取了拖延政策，心想只要我不给你发邀请函，你还能不请自来不成了？然而这保禄二世还就真的不请自来了。他联系了波兰红衣主教维辛斯基，让维辛斯基以波兰全体主教的名义邀请自己访波，并顺利拿到了波兰签证。1979年6月，保禄二世抵达波兰，一下飞机他便深情地跪下亲吻大地，上千万波兰人通过电视目睹了这一幕。这个象征性的动作一下子就点燃了波兰人的热情，人们高呼，我们终于被世界注意到了，我们终于被神选中了。在波兰首都市中心毕苏斯基胜利广场上，保禄二世举行了大型弥撒，
几百万激动的波兰人从附近蜂拥而入波兰万人空巷，在巨大的十字架祭坛下，保禄二世诚恳地说道，求圣灵降下来更新这片大地。这句话在此后的十几年里无形中影响了东欧的历史轨迹。不久后的1980年8月，格但斯克列宁造船厂的16000多名工人举行罢工，抗议政府大幅度提高物价。罢工领袖瓦文萨成立了与政府对抗的团结工会。团结工会创建之时，瓦文萨多次强调自己是受到了教皇的感召，并说道，如果工会得以诞生并且在波兰得到认可，那么我平生第一次长途旅行将是去罗马觐见教宗。1981年1月，瓦文萨真的去了罗马，他得到了教宗，也就是教皇的亲切接待。保禄二世曾经婉言拒绝了诸多政治领袖和王公贵族的求见，却在媒体面前热情拥抱了瓦文萨，这就相当于给团结工会做了背书。此后团结工会的规模呈指数级扩张。1981年末，为了镇压不断壮大的团结工会和控制工人罢工，时任波兰领导人雅鲁兹尔斯基宣布在全国实行军管，并且逮捕了一些激进的团结工会成员，瓦文萨也被软禁。在此过程中，军队与工人发生了激烈的冲突，造成了多起流血事件。就在千钧一发之际，保禄二世决定再次访问波兰。为了阻挠教皇的来访，波兰政府甚至故意散布谣言说，波兰境内有数百个恐怖组织，遍地都是非法武器、枪支和弹药，会对教皇不利。然而保禄二世并不畏惧，1983年6月，他二度不请自来，直接驳斥波兰政府对团结工会的种种攻击，并表达了应该让团结工会合法化的愿望，波兰人彻底炸窝了。本来此时波兰境内团结工会的人数已经远远超过共产党员的人数了，这下波兰统一工人党彻底失去了在基层的影响力。1987年6月，保禄二世第三次强行访问波兰，波兰红色政权的名望跌落谷底，最终1989年的波兰国会选举中，团结工会胜出，登上了执政的舞台。波兰的国民从波兰人民共和国重新拐回了波兰共和国，实行议会民主制，瓦文萨当选总统。此后不久，整个东欧乃至于苏联产生了连锁反应，苏联解体，冷战以美国阵营胜出而告终。波兰团结工会之所以能在80年代搅动风云，最终引燃波兰巨变，那是因为它并不是一个人在战斗。美国《时代周刊》1992年2月24日刊登了一篇题为《神圣同盟》的封面文章，详述了前美国总统里根和罗马教皇保禄二世联手暗中支持和操纵波兰团结工会活动的诸多细节。80年代初的一天，里根和教皇在梵蒂冈宗座图书馆里秘密会面了，两人的谈话主题是如何把波兰拉离苏联轨道。他们一致认为，只要保住团结工会这个组织，就有机会动摇波兰的社会主义政权。此后的近十年间，团结工会得到了里根和教皇联盟的各种支持，数以吨计的设备，包括传真机、印刷机、电话、摄像机和电脑等等，通过天主教士和美国特工构建的渠道流入波兰。梵蒂冈和美国还通过神职人员向团结工会领导人传达战略性指导意见。神圣同盟用事实告诉了人们，精神权威是可以不费一兵一卒让一个国家易主的，而梵蒂冈的影响力还远不止于此。信仰不仅可以影响世界局势，更可以拿来赚钱。梵蒂冈在历史上也是拥有过万里河山的，它的前身名叫教皇国，起源可以追溯到公元8世纪。公元8世纪40年代，法兰克王国的公相批评掌握着王朝的实权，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国王希尔德里克三世俨然就是一个傀儡。批评还想要更进一步取而代之，但需要一个名正言顺的由头。恰逢此时伦巴第人在亚平宁半岛，也就是意大利半岛肆虐，连罗马教皇都受到了威胁。批评瞅准时机向教皇示好，并问教皇说，国王不理政事，公相该怎么办呢？教皇琢磨了一会儿回答说，谁为法兰克操劳，谁就是他的主人。这个回答正合批评的心意。公元751年，批评在罗马教皇的支持下篡夺王位，建立了加洛林王朝。此后为了酬谢教会的相助，批评两次出兵意大利，把他夺到的意大利中部的一部分土地，包括罗马周围地区，送给了罗马教皇，史称批评献土。此事件为教皇国的建立奠定了领土基础。
公元754年，一个以罗马为都城的神权国家成立了，即罗马教皇国。此后不断有周边大国献上土地来换取教皇国宗教道义上的支持，教皇国的领土逐渐扩大，其版图最强盛时期占有意大利半岛中部全域和北部大片土地，面积约10万平方公里。在中世纪的欧洲，教皇的权威也远远高于各国国王，常以上帝在人间的代言人自居，教皇国俨然成为了意大利半岛上最重要的政治力量之一。光有土地还不够，治理国家还需要钱呀，于是教皇也玩起了经济学。可奈何鼓捣了上百年，也没有发展出来像样的功能业。但是不怕，咱们有精神财富呀，只要能把世俗的物质和精神财富联系起来，那么涌入教皇国的金币就将是源源不断的。公元11世纪，教皇乌尔班二世发明了赎罪券，声称信徒可以用金钱减赎所犯下的罪过。根据罗马教廷做出的理论创新，耶稣基督、圣母玛利亚和圣徒们所做的一切功德已经远超出了他们所拯救的灵魂数量，多余的善功被存放在了天国的一个巨大宝库之中，教皇可以从这个宝库中取出一些功德转让给世间的善男善女，而获得这些功德的方法就是购买赎罪券。公元14世纪，教皇本笃12世甚至公开制定了一个赎罪价目表，出钱越多能被赦免的罪过就越大。例如要赦免在教堂里的通奸罪行需要6个金币，为杀人赎罪则需要8个金币。到了15世纪，事情变得更加离谱。教皇西斯祖4世在1476年颁布上谕，把赎罪券可以解救炼狱中的灵魂列为了信条。在天主教的教义中，炼狱是处于天堂与地狱之间的，人死后灵魂洁白无瑕者则可以升至天堂，生前犯下十恶不赦的大罪者则下地狱，犯小罪者则在炼狱中接受暂时的处罚，净化灵魂之后方可升至天堂。西斯祖4世的上谕就相当于告诉人们，只要购买了赎罪券，就不怕上不了天堂了。那些阔佬们只需要把金币往教皇的口袋里面一丢，就可以烧杀奸淫，为所欲为了。对于教廷而言，赎罪券实在是个无本买卖。每当教会有财政困难时，赎罪券就成为了搜刮钱财的重要途径。天主教最神圣的地方，著名的圣彼得大教堂，就是用卖赎罪券的钱重建的。赎罪券自然也为历代教皇换来了衣食无忧的生活。然而好景不长，到了16、17世纪，宗教改革运动兴起，罗马教廷的精神权威不断的受到挑战和质疑，教皇国也随之急剧衰落。公元18世纪，突如其来的法国大革命彻底终结了罗马教廷作威作福的好日子。1791年，教皇国位于意大利半岛外的全部领地都被拿破仑率领的法军吞并了。到了1796年，拿破仑又率军入侵意大利，不到2年的时间，罗马城沦陷，教皇国也顺势被连锅给端了。时任教皇庇护6世被擒，但碍于天主教深厚的根基，拿破仑也只能恭恭敬敬地带庇护6世回法国养老。后来可能是发现罗马教廷在欧洲依然有着难以复刻的号召力，1800年，拿破仑又下令恢复了教皇国，并护送继任的庇护7世返回罗马。但此时教皇的威望显然已经大不如前了。1804年，拿破仑称帝时，居然命令教皇庇护7世亲自到法国巴黎圣母院给自己加冕，而不是他跑去罗马。更搞笑的是，加冕的时候拿破仑拒绝在教皇面前下跪，没等教皇为他戴上王冠，自己就一把把王冠给夺了过来，自己戴上了。庇护7世一直视此事件为奇耻大辱。4年后，1808年，庇护7世因为不赞成拿破仑的战争政策，与其发生冲突，法军再度攻占教皇国。但或许是天无绝人之路，1815年，拿破仑战败后，反法同盟召开了维也纳会议，教皇国再度被重建，但领土已经大为缩水。到了1870年，教皇国的领土又被意大利王国尽数吞并。面对来势汹汹的意大利军队，时任教皇庇护9世仓皇逃进了罗马城中的梵蒂冈内，并自嘲为梵蒂冈囚徒。意大利政府也没有赶尽杀绝，心想教皇国的那些领土和财富差不多都被我们搞到手了，要是再把教皇给干掉了，估计全世界的天主教徒都该跟我们玩命了。于是从此罗马城内出现了神奇的一幕，一方面意大利政府承认教皇神圣不可侵犯，表示自己也是尊重教皇的，并且严禁任何人进攻梵蒂冈城。另一方面，教皇庇护9世依然觉得十分的屈辱，
他拒绝接受教皇国亡国的事实，也不同意和意大利政府和解，更不承认意大利王国对罗马的主权。这样的僵持一直持续到了1929年。不得不说，此时的教皇国早已名存实亡，但是圣座的主权依然存在。前面我们就说了，不管是梵蒂冈还是教皇国，国土只是皮囊外壳，圣座和天主教信仰才是内核。只要这个内核不灭，全世界的任何国家都不敢怠慢教皇。1925年，意大利王国最高帝国元帅墨索里尼宣布了国家法西斯党为意大利唯一合法政党，从而建立了法西斯主义独裁统治。墨索里尼上台之后，不断向教皇示好，给教会捐钱，接受神父的洗礼，还有意授予梵蒂冈主权国家的地位。这背后的原因无非是为了巩固自己的权位，加之想要借助教皇在全球范围内的影响力来实现他光复罗马帝国的宏愿。另一方面，时任教皇庇护十一世也明白，继续和意大利政府这样僵持下去也没有意义，教皇国是不可能收复之前的领土的。于是1929年，意大利和罗马教廷达成了和解，签署了著名的拉特兰条约。根据条约，圣座承认意大利的统一以及罗马为意大利的首都，而意大利政府则承认圣座对梵蒂冈44公顷范围内的主权。从法理上说，延续了11个多世纪的教皇国在1929年2月11日正式灭亡，由梵蒂冈成国取而代之。此后的十几年里，梵蒂冈与法西斯意大利和纳粹德国产生了深深的利益捆绑。30年代初，教廷与希特勒政府签署了政教协定，通过该协定，双方都得到了自己想要的东西。天主教在德国拥有了较大的宗教活动自由，还被允许征收教会税。纳粹政府甚至直接会把德国天主教徒工资的一部分打给梵蒂冈作为税金。另一边，纳粹政权得到了教皇的认可，内部士气大为提振，大量德国天主教徒选择支持纳粹党，也给他们带来了许多选票。除此之外，早在第二次世界大战开打之前，梵蒂冈就已经在德意两国内进行了资产布局。教廷投资了军火公司、贸易公司和金融公司。1935年，墨索里尼在殖民地摩沙迪加成立皇家香蕉垄断公司，以控制全非洲的香蕉贸易时，向数十名中间商发放了经营授权。这些中间商全部都是由法西斯意大利和梵蒂冈精心挑选的。随着资本源源不断的流入梵蒂冈，一个新问题又出现了，那就是梵蒂冈的这些钱都是存放在其他国家的银行的。这就意味着梵蒂冈的钱随时可能被他国追踪，甚至是冻结。1942年6月27日，梵蒂冈银行又叫宗教事务银行应运而生了。它是一间私人银行，并不对外开放，只负责管理梵蒂冈的金融资产，但可以在全球任何地方开展业务，无需纳税或者披露任何经营信息。每10年把所有的文件销毁一次，股东只有一个人，教皇。梵蒂冈银行对于欧洲富人来说简直是天堂般的存在，因为信息无法被追踪，这里被称为是洗钱和藏钱的圣地。发生在上个世纪80年代的著名悬案“上帝银行家之死”就跟梵蒂冈银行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1982年6月18日清晨，伦敦的一名邮差途经黑衣修士大桥时，被眼前的一幕给惊呆了。一名男子被赫然挂在大桥的铁架上，但比这一幕更加古怪的是警方随后披露的信息。此人名叫罗伯特·卡尔维，是当时意大利最大的私人银行安布罗西诺银行的董事长，以下简称安行。因为与梵蒂冈银行之间的紧密联系，卡尔维也被称为是上帝的银行家。1920年，卡尔维出生于意大利米兰的一个普通中产阶级家庭，从小就表现出来了很强的经商天赋。50年代，卡尔维意外结识了西西里商人辛多纳，从此命运产生了巨变。辛多纳是梵蒂冈银行的财务顾问，同时也是共济会成员，还曾经为黑手党甘比诺家族提供金融服务。作为财务顾问，就是帮教皇理理财，但不得不说，辛多纳这个财务顾问的工作做得还是非常到位的。在他的运营下，全球食品、金融、媒体、能源、纺织、钢铁、旅游等行业的巨头公司里都出现了来自梵蒂冈的投资。滚滚财富洪流把辛多纳拱到了名利之巅，各路媒体把他捧的是天花乱坠。结识辛多纳的时候，卡尔维已经跻身安行的管理层，他一直想对安行进行现代化改革，但奈何那帮保守的董事们不同意。
卡尔维向辛多纳直截了当地说出了自己的想法，他认为安航的资产布局过于保守，他想跟辛多纳合作，利用安航持有的大量资金进行更加激进的投资。辛多纳很欣赏卡尔维的才华，开始手把手教他如何设立和运作离岸公司，并把手上的关键人脉介绍给了卡尔维，一个是富商利西奥盖利，盖利还有一个秘密身份，那就是共济会意大利分会宣传截止日 Propaganda Due 的负责人。通过盖利的关系，卡尔维也加入了共济会。辛多纳介绍给卡尔维的另一个关键人脉是梵蒂冈银行总裁马辛库斯。马辛库斯不仅总管梵蒂冈银行的所有事务，还是一名大主教，同时充当教皇保禄六世的贴身保镖，极受教皇的信任。通过马辛库斯，卡尔维就这样跟圣座搭上了线。在辛多纳和马辛库斯的运作下，1971年卡尔维被提拔成为了安航的总经理，1975年又被任命为了安航董事长。此后安航转型成为了一家国际商业金融机构。卡尔维通过在卢森堡、巴拿马、哥斯达黎加等离岸银行天堂建立的层层空壳公司网络，隐藏了安航的资产，同时也掩盖了安航与梵蒂冈银行之间的利益往来。卡尔维通过背靠背操作，将安航的资金转移到梵蒂冈银行，梵蒂冈银行再将其转移到卡尔维和辛多纳的离岸空壳公司。作为回报，梵蒂冈银行可以从转移的资金中抽取提成，必要时也可以直接使用这些资金。后来辛多纳以4000万美元的价格买下了美国第12大银行富兰克林国民银行的控股权，梵蒂冈银行又通过多家空壳公司持有安航和富兰克林国民银行的股份。可以说马辛库斯、辛多纳和卡尔维形成了一个利益铁三角，围绕这个铁三角的是来自教廷、共济会以及黑手党的各种合法和非法收入。这些资金以上帝的名义被洗白，并被安全地带离意大利。然而常在河边走，哪能不湿鞋。70年代末，辛多纳和卡尔维的各种激进投资接连爆雷，富兰克林国民银行破产之后，美国证交会对辛多纳提出了欺诈指控，意大利米兰检方以伪造账目以及欺诈等罪名对辛多纳发出了逮捕令。同样的，安航陷入财务困境后，卡尔维就被意大利当局指控违反了外汇管制，非法向境外转移了数十亿意大利里拉。走投无路的辛多纳和卡尔维向马辛库斯和教皇求救，卡尔维还给时任教皇若望保禄二世写了一封信，表示安航背负的巨额债务中一大半都有梵蒂冈银行的担保，意思是我要是玩完了，保不齐咱们之前的那些勾当我就都说秃噜嘴了。卡尔维还曾经向盖利求救，就是共济会分支 Propaganda Due 的负责人。可教廷和共济会哪是能被威胁的，从此刻起事情就开始失控了。负责调查卡尔维案的检察官在米兰市中心被当街枪杀，接下来没命的是负责该案相关银行清算工作的律师乔治·安布洛索利，负责调查共济会分支 Propaganda Due 洗钱活动的军职人员安东尼奥·瓦里斯科，调查警员朱里亚诺，接替朱里亚诺工作的巴西勒。1981年5月，卡尔维在他的米兰公寓里被逮捕，后来被家人保释等待开庭。1982年起，身心俱疲的卡尔维不断地跟家人说，我累了，我真的是受够了，如果有必要的话，我会把一切都说出来的。结果到了1982年6月，卡尔维就被吊在了伦敦的一座大桥上。1986年在监狱里服刑的辛多纳喝了杯咖啡之后就中毒，呜呼哀哉了。重要的是，从头到尾没有任何人因为这些人的离世而被判刑。梵蒂冈银行金融丑闻爆发之后，马辛库斯就被教廷贬到了美国亚利桑那州强制退休，他从未被指控有过任何财务上的犯罪行为，最终活到了84岁，寿终正寝。一开始伦敦地方法院认为卡尔维是自我了结，但是在卡尔维的鞋底上并没有发现伦敦黑衣修士大桥铁架上的铁屑以及油漆，也就是说卡尔维是不可能自己爬上去的，除非他是飞上去的。在卡尔维家人的不断上诉下，2005年，5个嫌疑人因为卡尔维案被起诉，其中就包括共济会分支 Propaganda Due 的头目盖利，还有几名黑手党成员。然而2011年11月18日，这场世纪审判落下了帷幕，所有嫌疑人均被无罪释放。关于这起案件，其实还有很多可以深挖的细节，展开讲的话要另起一期了，有机会的话再跟大家细聊吧。进入21世纪之后，各国金融监管体系越来越完善。如今梵蒂冈的收入来源主要依靠的是旅游业、地产业、金融业和全球14亿教徒的捐赠。梵蒂冈是世界上唯一一个全境被纳入世界文化遗产的国家，
里面的圣彼得大教堂是拉斐尔、米开朗基罗、小安东尼奥等大师参与设计和建造的艺术瑰宝，那里还存放着不少顶级文物。每年梵蒂冈吸引着数以百万计的天主教徒、艺术爱好者以及游客来这里参观。2021年7月成立了54年的宗座财产管理局首次公开了年度预算报告，报告显示梵蒂冈在全球拥有5100多处房产，其中4051处在意大利，其余的1120处在伦敦、日内瓦、洛桑、巴黎等城市的高档地段。这些房产均不包括梵蒂冈在全球各地设立的使馆。除此之外，全球信徒每一年的捐赠也是一笔不菲的收入。中世纪时期，天主教曾经流传过一个不成文的规定，说信徒需要将自己收入的1/10上交给教会，这个规定被称为11税。如今全球有14亿天主教徒，就算是每人只捐1美元，那都会是一笔不菲的收入，更何况还有一大批人会虔诚地遵守着11税的规定。根据福布斯2020年公布的数据，当年仅美国天主教会就收获了14亿美元的捐款。2013年，第226任教皇方济各上台，开始着手修复教会的声誉，并取得了明显的成效。他首先对梵蒂冈银行进行了大刀阔斧的改革，替换了负责监督银行运营的5名董事会成员中的4名。当得知德国一名主教花费4300万美元进行房屋与教会的翻新时，方济各也立刻对其进行了停职处理。并且方济各还经常在公共场合批评信徒和神职人员的拜金行为。他说，一人不能侍二主，如果你侍奉的是金钱，那么你就不能再侍奉上帝了。 Jesús en el Evangelio nos dice que no se puede servir a dos señores, o servimos a Dios o servimos a las riquezas。 他还说，如果一个教会把希望寄托在财富上，那么耶稣一定不会在那里。Mientras haya una iglesia que ponga la esperanza en la riqueza, Jesús no está allí。 另外，天主教一直都是反对同性恋的，同性恋关系在天主教教义中被视为是越轨行为，但方济各上台以来对同性恋以及 LGBT 群体一直是持宽容态度的。他说，如果一个人是同性恋，而他追求主且心怀善意，那我又有什么资格去评判他呢？这些人不应该因此被边缘化，他们必须融入社会。2019年，方济各又宣布了宗座保密条款，对未成年性侵案件不再适用。也就是说，如果有任何神职人员牵涉到了娈童案件当中，那么国家司法机关是有权利查阅教会内部文件的。娈童问题其实早已深植教会内部近百年。此前，在教宗保罗二世和本笃16世的包庇下，无数有问题的神职人员利用宗座保密条款逃过了法律的制裁。方济各的做法无疑是大快人心的。方济各上台之后的种种表现，他的亲切、平易近人和脚踏实地，为他赢得了无数天主教信徒甚至是一般民众的喜爱。2013年，《时代》杂志将方济各评选为了年度人物，媒体也都愿意称他为人民的教宗。关于梵蒂冈，其实还有很多不为人知的秘密。比如坐落在西斯廷教堂北侧的梵蒂冈秘密档案室，那里藏有从公元8世纪至今的各国文献，书架上的资料如果连成一排，则可以长达85公里。这些文献都只属于教皇本人，禁止对外开放。数百年来，只有极少数经过严格审查的人才有资格进入秘密档案室查阅里面的资料，但只要有人看过资料，里面的内容就不可能完全保密。传说那里有远古文明使用核武器的记录、时光机的制造方法，还有地外文明曾经协助埃及文明、玛雅文明发展的证据。不知道大家对这类内容是否感兴趣？点赞过2万，咱们梵蒂冈的故事继续。那我们下期节目见喽，拜拜。